Super Junior 的主唱还是太权威了，舞台上使用的麦克风突然没声音，圭贤立刻发现，开始替唱。这一系列的反应真的太默契了，如果不看直拍版的话，几乎听不出来是圭贤替唱的。果然法拉利老了还是法拉利啊！